美国总统拜登上个星期正式上任，他在星期二签署多项行政命令，当中包括谴责针对亚裔的种族歧视和排外心理，说联邦政府需要意识到政治领袖的行动会进一步带动仇恨情绪，而相关的言论亦都会令到亚裔美国人和太平洋岛人感到恐惧和遭受污名，助长针对他们的欺凌、骚扰和仇恨犯罪，所以会进一步打击相关的行为，包括禁止联邦政府在提及新冠肺炎的时候加上病原地方。而前任总统特朗普在在职期间，不时都以中国病毒来称呼新型冠状病毒。